同大家分享一篇咧非常鬼马嘅文章啊，作者就系邵允如，咁啊就喺发表喺《香港之报》啊，咁佢就题目就系啦，黄图末路，一躬躬再鞠躬三鞠躬，反对派安心上路，咁啊同大家读读，咁啊佢就话咧，网友世上在，其实近来反对派嘅民主活运动。离不开一个水字，欲求民主，先要散水。日前呢，有一位呢声言救港而力推滥炒，口讲无畏，但系呢担忧安全嘅民主斗士，自爆呢怀住逐罪嘅心情，慢罗冠聪半步离开咗香港啊！挥一挥衣袖，不带走一位手足啊！再别故城，洋洋千字书法乡愁，吹响咧国际线号角。文末四个字，大家珍重。身陷囹圄嘅手足，见之必有感啊！你走我踎，昔日见字散水，化为咧见字散水，再赴兄弟爬山一个新嘅意思，既已散水咧，就继续吹水啊！诸位少壮民主斗士咧，素来咧就奉美帝为首啦吓，美大首领咧就以 Twitter 治国闻名，上行下效，国际线就自然喺网上面咧决战啦，荧幕之后，键盘之上，十指飞快游走。无怨忽解咁嚟个水淹七军，有杀出就冇放过，牵连住主子，大言炎炎咁吹佢，鼓吹 boycott 木兰，哎呀大镬！可怜啊美帝乐园躺着中枪啊，减少赚几个亿，自称维护美企业嘅大首领，见到香港手足反啊反啊！11月大限之前，又唔知要喺背后咧喷几多次口水啦。你有吹水，我有泼水啊！山爬一半，民主大队咧一分为二，12门徒啦落水着草被炒，5个手足水路转台，行踪渺然，堪称咧洗头艇之难。游行咧，尚有泛民咧为泼水奋斗啊！大兴民调继续登顶，一举咧坚守议会，成就其行总黄碧云驳斥猪队友嘅奇闻，化人血为财水，差价交换高招也。仲有民主路上鬼影重重，人人都系捉鬼天师。一被标签投胎路难行啊，奈何桥已断，涉水道忙穿，行文至此，水也抽够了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反对派安心上路吧。